我们刚刚之所以说哈，它很适合家里使用，就是因为 Eddie 哥这么高大，哎、欸，它里面配这个颜色很好看哎，有质感。哦，对啊，你看 Eddie 哥这么高大，这个是会，应该是说这样的搭配可以让这个深色车里面有不同，不然都配黑内装有点无聊啊。对。哎、欸，现在要提倡大家哈，请不要永远都选黑内装啊，因为其实虽然好保养啊，但是有点无趣。嗯。哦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出风口，后座出风口，中央出风口做的有点不一样。嗯，对。直栅式的。哦，下面又多一个可以置物的小的空间。哎、欸，真的，如果你是家里是上一代的二 AT， 你会觉得差好大好大、啊，是、欸，完全是上一代的中古车要跌不少了哈。哦、这倒是一个重点、哦。另外是这个、哦、这个后座可以有13公分的前后的调整，哎、欸，可以调整，哎、欸。那也就是说，我后面那个500升的那个空间啊，如果有时候我东西要多一点，我可以再往前一些。对。然后如果有东西载的不是那么多，人要舒服一点，我可以再往后一些。那13公分其实是还哎很大呢，13公分的移动是很大，我试试。然后它这一次那个出风口啊，后座的它还是做那种悬浮的啦。来，虽然是说哈，我试试看哈。对。来 ，Eddie 哥坐上来。哎、欸，对，你看我。哎、欸，你可以耶。上面还有一个拳头。哦。非常可以耶。一个拳头。一个到半个之间。那我看一下前座哦。哦，你看这个可以。13。哎、欸，小朋友、欸。差很多哎、欸，后面的空间也都出来了。对，是。那我就可以，应该说退后。可是你如果往前，你会坐得很 Q 吗？往前哦。嗯。还好啊，膝盖就我都坐正。就正常比较直啦，正常欸、比较挺一点。前面还有两指。嗯。那我如果全部往后，因为这个是自己移动的嘛，所以就很容易调整。选了有一个 M 之后啊，连我上车这个脚边的这个踏板啊，都是一个 M。然后我是正常坐姿啊，其实我可以再往前一点给 Eddie 哥，我就偏偏不要，我把 Eddie 哥空间拿走。我在最后面，比如说嗯，音频这样的位置，我在后面大概还有一个拳头。哦，你还有一个拳头，那我前面其实算大哎、欸。是啊。就是如果家里是有时候爸爸开，妈妈坐旁边，那其实妈妈的空间很够。所以这个空间是厉害的啊。然后它是你看有点像玻璃车顶。哎、欸，再看到这是玻璃车顶的概念、哦，后面也有，对，它是遮帘，哎、欸，哦，这是遮帘，我还可以用遮帘、欸，可以，哎、欸，好的，所以这个其实是，我觉得居家或者是、嗯、你知道，就是，可以让这个一家人坐在里面都可以，哎、欸，都可以享受，很好哈、欸，这是一个家庭车，按来个呵呵，哎、欸，好，那眼睛看到了也是，它没有让它很简单，它看起来是漂亮，它是Harman Kardon的音响配备，哇、哦，然后这个内装的特别也是它上面的真皮材质。嗯、哦，还有一些，因为是可能是 M Performance 的配备，对，所以内饰感有点不一样。对，这里完全这一台是真的比较不一样了哦。如果你因为就是两个车型可以选择，那当然动力都一样，直列三缸的引擎哦，那就插在那个你的车内的顶棚啦。对，就是一 M Sport 套件的话，就是会有黑色的车内顶棚，然后方向盘有换挡拨片，这些都是基本的哈。跑车化的电子悬吊系统，这些都是。然后 M 的空力套件，这就是为什么最后我就跑来，就是一股溜就跑来这一台。但是这一次有个重点，哎，你哥可以坐到驾驶座了耶！耶，哎，你哥过来了。这一次呢，有个重点就是你在 iX 上面看到了一些科技配备啊。Two Series Active Tour 也有，也就是我们说的那个 AR 的那个扩增实境的，是可以看到的哦。就是站的东西在二上面可以看得到。我们好像这样好像觉得二不应该有，但是我现在觉得既然品牌都有这一些新的科技了，那应该是所有的车系都应该放这个下来。就确实 BMW 上面看到了。对啊，我们可以看它是10.25配10.7寸屏幕。嗯，所以这个屏幕你看这惊人的，那这些这多少 App 啊？哦，我这个当然无线的 CarPlay 必备了哦，酷哎，它还有各种的 App 功能资讯，然后还有那个环境碰撞的录影功能，对，所以就你还要去给外厂加装，那就逊掉了。自带这个行车记录器的概念了。照题型来讲哦，就是左边有一个出风，中央出风是一块，哇，然后再来是副驾出风是一块，一整片，然后两个调整。
哎、欸，所以这个其实很在设计度上，其实很有创新呐、啊。对，或者是我们看到的逻辑，在设计上中，我们讲你先变到比较实用，而且以前的二真的是很中规中矩、啊欸，没那么设计，但这次的非常有设计感。对，我觉得是也是因为电动车的启发，让一些改款的研究或者是造型的上也做了一些突破。而且它也不是这样直接贯穿，因为这里它故意要做弧度，所以要把它往上。它一样驾驶取向，对，所以这边是超多，对，然后到这边的时候切开变成。往这边的位置，那它就是往一上、欸，所以造型是有一点这边凹，这边凸、那这样子也有一点设计感。对，好、有的是做全屏，好、但是他自己做自己的方式，就是这样子哈、哦。对，上跟下交错，然后方向盘这个 M 哇，加分加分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说车主，哎、如果不是第二台车，选一台车，哎、这台其实是很家庭。就可以又可以兼顾你这个应该说有一点热血的氛围，就可以选这个 M Performance 的相关的配置。对，家里的总裁爷爷是七系列，爸爸就是热血的五嘛，然后可以选一个 M 啊，然后妈妈就来一台2AT 现在完全没有输给爸爸跟爷爷。对，我觉得这个卖相很好，然后设计感很蛮足够的，对，并不会说是因为是一个 crossover 的入门型的 BMW，然后有一点被轻忽，上一代有了，上一代真的是，毕竟也很久没有好好的改款了，但是真的改了，这一代差异很大。嗨，各位跨界小赢家们，看完影片别忘了帮我们按个喜欢，留言写下你想看到的车款，并且把我们影片分享给所有你喜欢车子的朋友，记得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随时接收到我们的最新资讯哦。更多车款的开箱评比试驾统统都在这里，让我们一起变成微微跨界大赢家吧。